都少吃啊，玉米油都少吃啊，调和油就不用买了。橄榄油它不适合中国的餐饮啊，橄榄油只是说做点凉拌菜啊，或者是做点减脂餐行。你拿橄榄油炒菜那能炒吗？那房顶不给你给燎着了吗？啊，但是那个最主要是贵呀， 最主要是贵呀。橄榄油多贵呀，那也不适合中国那种烹饪方式啊，因为中国烹饪方式都火候都比较猛啊，西餐的火候就没有那么猛，就豆油、花生油，花生油一般都是压榨的啊，一般都是压榨的，但你不能老吃花生油啊，对不对？你不得是叫什么雨露均沾吗？你不得雨露均沾吗？对不对？别买调和油就完事儿了啊，别买调和油，因为调和油一般就是你。就像我们吃那个什么风味牛肉粒儿啊，蜂蜜制品蜂蜜膏啊，或者是那个没有山楂的山楂露啊，没有绿豆的绿豆汤，是吧？那就说到这多了，别买调和油啊，买纯的油就行啊。而且这个东西啊，浸出工艺已经很，国外也用啊，不是光我们中国，国外也用啊，很就是从国外过来的，这个技术是从国外过来的啊，这个技术相对来说成熟啊，只要。厂家严格把关啊，在制作环节中不疏忽啊，它就一般就不会有问题啊，一般都不会有问题。